我是小正，今天和大家分享怎么养好这个金鱼吊兰。马上就要到金鱼吊兰的花期了，很多朋友养护的金鱼吊兰都还没有长出花苞，这个肯定呢和你的养护方法有很大的关系。金鱼吊兰最大的缺点就是不耐高温也怕低温，夏季温度高于30度，它会进入一个休眠或者是半休眠的状态，所以夏季它是要遮阴养护的。冬季呢一般需要移回室内养护啊，避免冻伤，放在室内光照充足的地方养护，所以春秋才是它的生长旺季。春天它花朵开败之后呢需要恢复元气，那秋天呢就是它孕育花苞为冬季开花做准备的时候。春秋要把金鱼吊兰放在光照充足的地方养护，尤其是秋季，充足的光照能够让它更好的孕育花苞，而且叶片颜色呢也会更加油绿肥厚，减少徒长枝叶片变薄的情况发生。那给金鱼吊兰施肥也是很简单的，我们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开花，最简单的施肥方法就是复合肥搭配磷钾肥。复合肥呢用氮磷钾均衡的复合肥直接给它撒在这个盆土表面，春秋都可以使用，半个月用一次。冬天和夏天呢建议一个季节给一次缓释肥，秋季孕育花苞的时候还要搭配磷钾肥，不仅能让金鱼吊兰孕育更多的花苞，后期啊开出来的花朵颜色呢也会更加鲜艳。磷钾肥7到10天用一次，喷叶和灌根同时进行。金鱼吊兰的叶片比较肥厚，能储存一定的水分，浇水要适当控制，等盆土表面干了2到3厘米左右再浇水，浇则浇透，避免浇水过多，浇水过多很容易出现徒长或者是烂根的情况。今天关于金鱼吊兰的养护方法介绍就结束了，大家喜欢点个关注再走吧。